天热了没胃口，一定要试试这个一口爆浆的冷泡鸡蛋，简直就是鸡蛋的神仙吃法，做法还特别简单。很多人煮鸡蛋一煮就破，今天教大家一招，鸡蛋我们就用常温的，直接冷水下锅，水开以后直接关火，焖个8分钟，这个时间煮出来刚好是溏心蛋。趁着煮鸡蛋的时间，我们先来调个料汁，碗里放上小米辣、洋葱丁，再放点蒜片，香菜也来一点，再倒入1碗生抽，大概200毫升左右，淋上点芝麻香油，最后再倒上雪碧，一起给它搅匀，这个灵魂料汁就调好了。这个时候鸡蛋也煮好了，捞出来放凉水里，给它泡个5分钟，等会剥壳就很轻松了。你们看，这样煮的鸡蛋就是溏心蛋了。全部剥好以后，倒进调好的料汁里，套上保鲜膜，放冰箱冷藏4个小时就可以吃了。泡好的鸡蛋颜色也很好看，掰开里边已经非常入味了，吃起来甜甜辣辣的，还有一股酱香味。喜欢的姐妹可以收藏起来试一试哦。